你们已经有25天了，要学会自己吃东西了。这啥呀？喂，来吧，羊奶粉想吃多少有多少。哟，味道还行，有点烫嘴。嘿嘿嘿，哦，你妈妈一点责任心都没有，所以你们现在要自己学会吃。耶，你这家伙！狗妈可以喝，狗宝宝也可以喝，啥事也没干的狗也可以喝。这个科特医生家的宠物羊奶粉里面都是这种小条小条的啊，一盒的话是15条。平时给狗狗喝羊奶粉的话，不仅营养又补钙，像夏天的话还可以加大饮水量。里面还特别添加了硫磺酸，还有维生素。狗狗经常喝的话，对身体和眼睛好。平时还可以拿来给狗狗拌狗粮呢，挑食小狗呀也会嘎嘎吃。